也常常在反映哦，就是我们耕耘的时候，很多的耕耘机常常会把他们的这个没有清理完，就把那个土啊都带到路上来，那造成我们的摩托车的骑士或者民众常常滑倒，那也造成干了之后那个蓬蓬烟哦，那变成说很大的一个困扰。那我们今天也透过协会来做相关的一个宣导，那也做一个示范，让我们的农民这个耕种的这一些业者，他们也知道说，他们也有这个义务，有这个要来保护我们所有这个用路人的一个安全。